啊，做什么代志？明年1月11号，台湾见。郭台铭、韩国瑜谁要代表国民党挑战2020？不止粉丝纠结，国民党内部更纠结。党主席吴敦义想出了一个史无前例的词，叫做“征召初选”。他不太方便主动说我要来争取总统提名的初选，我好像不方便。那给予一个征召，让他被动，党中央正式要求他。就是被动的来参加党的初选机制。我们讲这不叫阴谋，这叫阳谋。就是吴敦义会直接问韩国瑜，你要不要参加初选？如果韩国瑜不愿意初选，就没有征召初选这件事情，没有征召民调这件事情就没有了。韩国瑜就下车了，这是阳谋。就是我问你要不要，你要不要下车？你要先守好山海关，因为你要是丢了山海关，又未必能够拿到进入北京。到时候全盘皆输，那你就是历史罪人。这样一来，出不出来选，球回到韩国瑜的手上，吴敦义也省去被韩粉攻击。但是球打来打去，不是韩国瑜就是郭台铭，其他早就表态的天王急了。国民党的初选啊，从文艺爱情片变武侠片，看起来最近可能又变科幻片了。如果再演下去，我怕观众可能一人都不剩了。话说得重，毕竟回顾国民党决定2020人选，从一开始公平初选，中间变成征召，到现在征召初选，一日三变。原本说要公平竞争的国民党，成了量身定做条款，最后还硬是卡入征召2字，早已失去公正原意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